先邀請身體與我一起放鬆，全身放鬆，慢慢吸氣，觀想萬物通過空氣與我連結。慢慢呼氣，我向萬物送上微笑，再慢慢吸氣，我感受與萬物共享地球嘅資源。慢慢地呼氣，我以笑容滋養萬物。每日早晚重複以上步驟1分鐘，持之以恆嘅鍛煉，你會逐漸感受到幸福同滋養。